部分组第五安全队于113年1月5日下午，接获一艘多哥级杂货轮以伪装名义申报进入高雄旗津区造船厂停泊。本队察觉有异，立即报警高雄地方检查组指挥，召集相关单位共同组成专案小组，启动联合查赃机制，于该杂货轮密仓间朝大批卫生烟品，经清点总计973,850包，市价逾7000万元。该杂货轮假借维修名义申报入境规避检查，行走私卫生烟品入境之时，全案由高雄地方检察署侦查终结，以违反烟酒管理法罪嫌提起公诉。